雪下的能埋人的夜里，我在破庙啃土块，忽然一股米香飘过来，抬头见个公子捧着热粥蹲在跟前，吃吧，慢点，别烫着。他身上有药草味，咳嗽个不停。我盯着他袖口隐约的黑线，猛地想起爹的话，指节发干，血带甜腥，是中毒之症。第二天我跑到药铺想当学徒，掌柜嫌我瘦小，我举着捣药杵说，收了我吧，我要学医救人。夜里借熬药的光看书，发现他中的毒叫七星海棠，解药得用7种带星的草药。巧了不是，我名字里就有星呢。欢迎来到诗与江南听书馆，下面正文开始。我蜷在破庙供桌下啃着发霉的供果时，外头飘起了今冬第一场雪。爹，您在天有灵的话，给我托个肉包子吧。我把褪色的虎头鞋往怀里揣了揣，这是娘临终前给我缝的，鞋尖的小老虎早磨没了耳朵。3日前，城里最大的药铺掌柜带人抄了我们的家，他们说爹开的治疟药方吃死了县太爷的小妾。其实我知道，是爹不肯把祖传的避瘟丹卖给胡商。官兵把爹拖走时，他冲我喊，小星，以后要靠自己。小友，喝碗热粥。清灵灵的声音惊得我呛住，抬头看见个雪人似的公子蹲在供桌边，狐裘领口结着冰茶，手里捧着的青瓷碗冒着热气。我盯着碗里浮动的红枣，喉头动了动。我没钱。他把碗塞进我冻裂的手心，赊着，等你以后有钱了，请我吃阳春面。玉白的手腕擦过我指尖，青紫色的血管像藤蔓爬满他的手背。米粥的热气熏得我眼睛发酸。自打爹入狱，我翻过馊水桶，和野狗抢过馒头，却再没碰过这么干净的吃食。咬到枣核时我愣住，核尖被细心地剪平了，就像小时候爹给我剔果核那样。您等着，我以后一定会报答您的。这话突然蹦出来，我自己都吓了一跳。公子正弯腰捡我掉落的鞋，闻言指尖微颤，小丫头口气倒不小。我咽下最后一口粥，您这碗能换3斗米，我定还您30救命丹。他咳嗽着笑出声，帕子眼唇时露出几点猩红。我盯着那方染血的绢帕，突然想起爹说过的话，指节发干，血中带甜腥，是中毒之症。马车年雪生远去时，我攥着偷藏的枣核发誓，爹，女儿要亲手解了恩人的毒。怀里的虎头鞋突然搁到胸口，我摸到娘绣在鞋垫里的银针，原来她早把医者的魂缝进了我的血脉里。开春时，我蹲在仁心堂门口捡药渣，被掌柜的逮个正着。老医师拎起我后领，小丫头片子，想偷师。我掏出珍藏的染血帕子，我想学医救人，您收了我给您是要捶背扫院子。老医师对着帕子上的紫斑发了会儿呆，突然揪着胡子笑，成，但得从捣药开始。他扔给我个石臼，先把这筐决明子碾成粉，碾不细不给饭吃。我在后院安了家，白天蹲在药碾子旁听学徒们被汤头割绝，晚上就着熬药的炉火苗药草图。我把苍耳子画成刺猬，被师兄们笑话了3天。3个月后，老医师突然敲我脑门，手伸出来，我颤巍巍摊开满是水泡的手心，他却往我掌心放了块饴糖，明日开始跟着我学炒药，炒糊一次扣半块糖。我踮脚搅动药铲，铁锅里的丹药才噼啪作响。绿豆要炒到裂口笑，花椒得挑闭口椒。老医师靠在藤椅上眯眼监工，手里盘着的山核桃突然砸中我后脑勺，火候过了3息，今日的饴糖扣完了。我揉着脑袋傻笑，悄悄把烤焦的绿豆揣进兜里。昨晚用绣花针给这些失败品扎了72个穴位，现在拿来当针灸练习器正合适。晨露未消时，我蹲在后院给药材翻晒。师傅的规矩严得很，党参须子朝东摆，白芍片要叠成莲花座。我把蝉蜕落成了小塔，老爷子气得胡子直翘，你当这是过家家？蝉蜕叠压会泛油光，药性起码折3成。自那以后，我发明了认药小抄本，黄柏树皮当封面，内页用紫草汁做着笔记，薄荷叶画成小风扇，茯苓块标作胖元宝。一不小心被师傅抓个正着，他盯着我画的蜈蚣穿山甲之舞，穴位图。喉结动了动，甩给我半截炭条，画工太差，明日开始临摹本草图鉴。我的枕头底下压着3宝，描红到脱线的经络图，攒了28种药材香味的香囊，还有块刻着秦字的镇纸。我正给灶王爷供糖瓜，转头就见岸上散着20种切片药材。小星，来认这包魂药。老医师的突击考试总在奇怪的时候，指尖刚摸到某片带细毛的，突然浮至心灵，这是白仙皮，上次偷拿泥药渣煮泡脚水，害得大黄追着啃我脚后跟。老爷子咳嗽声里带着笑，扔给我个油纸包，打开竟是冰糖葫芦，山楂个个穿着精亮糖衣。他背着手镯出门，留我盯着插糖葫芦的草把子发愣。这扎把子的手法分明和我练针灸的甘草人一模一样。背方剂背到舌头打结时，我发明了药膳记忆法，把桂枝汤药材剁碎包饺子，
四物汤熬成糖藕馅，有回错把朱砂当肉桂粉，差点让来抓安神药的货郎变成关公脸。老医师罚我扫了10天院子，倒是默许了我继续在厨房鼓捣。毕竟上次的当归羊肉锅，让他多年的老寒腿暖了整宿。立秋后，我有了专属小药柜，抽屉贴满画着太阳月亮的标签，最底层的秘密基地里藏着野路子宝贝，蜘蛛丝绕成的麦枕，蒲公英绒毛做的艾灸条，还有半块刻着合谷穴的冻豆腐。那冻豆腐虽然被大黄啃得坑坑洼洼，但用来练习芒刺依然趁手。师傅见我日益精进，便试着让我独自接诊患者。来的是脉吹饼的刘婶，腕间搭着块绣帕都在发抖。我3指轻压，忽然想起又是摸也去心跳的感觉。您这是忧思伤脾，夜里常惊醒盗汗吧？转头见师傅微微颔首，药柜上的铜秤都跟着叮咚晃悠。我越发自信起来，熟练地给刘婶抓了药。几日后，刘婶给我送了一箩吹饼，感谢我治好了她的病。我在采药栏里系上彩色布条，每治好1粒就系1条。帮货郎挑出混在决明子里的假槐米后，又得了个叮当响的铃铛坠。风吹过屋檐时，那些布条和铃铛便跳起欢快的舞，恍惚间像是公子衣袂掠过的风声。立冬刚过，我抱着药篓蹲在回春堂门口分拣药材，晒干的星剑草和满天星长得太像，上回不小心抓错药，害得卖豆腐的张婶半夜打鸣似的咳了半宿。小心啊，晒药要记得翻面。老医师往我头顶扔了块槐花膏，这筐星虫碱都闷出汗了，得学学隔壁王阿婆晒咸菜的劲头。我手忙脚乱地掀开草帘，晨光漏进竹匾里全成球的虫茧，突然有只茧子啪地裂开缝，钻出米粒大的蓝翅小虫，正巧撞进我熬了整宿的枸杞茶里。师傅，星虫破茧了！我举着茶碗追到后院，差点撞翻亮着的药酒坛子。老医师正给隔壁摔断腿的货郎换药，头也不回地甩来根竹签，拿这个沾虫汁涂在货郎脚踝的脓包上试试。货郎疼得龇牙咧嘴，还不忘打趣：小心大夫轻点，我这腿还要走街串巷卖绒花呢。我不好意思地朝他笑笑，手上的力道放轻了许多。擦完药，师傅叼着他的烟枪，让我喂给他那宝贝的不行的虫子。小星，星虫碱该换桑叶了，再喂些露水，这窝虫子都瘦成豆芽菜了。我踮脚取下檐下的青桃罐，虫茧上果然结着层薄霜。自打上回用星虫液治好货郎的烂脚，10里8乡的病人都开始往我这塞。星星礼物，孙大娘送来绣着北斗七星的护腕，卖花妞的娘特意编了星草蒲团，连街角的小乞丐都给我捡了带星纹鹅卵石。星姐姐，星星草秸子啦！铁匠家的小丫头扒着院墙喊。我接住她抛来的布包，里头7粒草籽排成弯月形，这种野草止血有奇效。上月他娘被铁屑划伤手背，就是用它混着星斑豆粉敷好的。晒药时我琢磨出一件怪事，但凡用上带星字的药材，药效总比寻常草药强3分。星剑草退热快半刻钟，星芒花治咳疾少咳2声，连星虫碱都比普通蚕碱多抽3寸丝。傍晚的时候下了暴雨，老医师让我去给咳血的教书先生送药。他家窗台亮着本星宿杂坛，雨水把书页泡出7个小洞，透光的纸页投在药箱上，竟显出一张残缺的药方。七星海棠4个字看得我心头突突跳。姑娘且看，老先生颤巍巍翻开书匣，取出发霉的天星诀，家页里褪色的朱砂笔记圈着7种带星的药材，旁边小楷写着七星海棠，其毒如星火燎原。我手一抖，药罐差点摔碎。之前的记忆忽然清晰，那位公子递给我热粥时，手腕处的青紫血管，他咳血的手帕上分明浮着细碎星芒。我找老先生借了天星诀回来，放到枕边夜夜研究。师傅把星虫碱泡进药酒，浑浊液体里浮起7颗气泡，这坛酒埋到明年中秋，能解30年前的旧毒。我心头一动，央求师傅也帮我泡一坛，我可能有急用。老医师敲敲我的头，你有人要救，你学医也是为了他。我郑重地点点头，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。我蹲在药铺后院的青石板上捣药，木杵在陶钵里画着圈，冬日的茶花簌簌落在肩头，倒像给这堆黑乎乎的止血散撒糖霜。师傅从窗棂探出花白脑袋，手别抖，隔壁王婶要的是止泻药，你捣成金疮药是想让他血流成河。我手一歪，杵飞了陶钵。老医师拎着茶壶晃出来，壶嘴正咕噜咕噜冒着热烟。小丫头片子，他踢开滚到脚边的钵盂，别天天想着七星海棠的解药，你现在需要提升医术，不然等药材收集全了，你也只能干看着喽。我摸着袖袋里藏着的米糕，这是今早给卖柴的刘伯志腰痛时硬塞的。米糕早凉了，可贴着皮肤那点温热，总让我想起那晚的热粥。我捡起摔成2半的陶钵，师傅，
七星海棠的第7味解药，当真要生在死人堆里的星破花。老头子的茶壶在半空顿了顿，他转身时跑脚扫落一地茶花，先把七星草认全了再说。今日你给赵阿婆换药，拎着药箱去。赵阿婆在青石镇孤身一人，师傅总是吩咐我要多照顾她。丫头，这褥疮比王掌柜家的酱缸还顽固吧？赵阿婆趴在竹榻上打去，后背溃烂处渗着淡黄脓水。我正用蒲扇给银针消毒，窗边晒着的星纹艾草被风吹得簌簌响。他忽然抽了抽鼻子，新晒的艾草混了苍竹，火候过了3刻钟，我惊得差点打翻针囊。3日前我确实在53克添的苍竹。您怎么知道？年轻时给军营晒过药草。阿婆从枕边摸出一个雕花锡盒，用这个。盒里凝着琥珀色的膏体，细看浮着碎星般的金箔，闻着像烤酥的蛋黄混了陈年艾灰。我蘸着药膏涂抹时，他背上的七星就疤突然泛红，当年采灵芝摔的7个疤正好凑成北斗。他侧头时银簪滑落，哎，丫头你戳到我笑穴了。指尖银针随笑声乱颤，我慌忙按住他腰眼，您别动，天书穴要歪了。阿婆闷笑着往我嘴里塞了颗梅干，听你师傅说你在找七星海棠的解药。我想救一个人。第3味解药是星纹艾灰，得用3年以上的尘埃。他翻过身时，我瞥见锡盒底部刻着褪色的星月图腾，与那位公子玉佩上的纹样如出一辙。发什么呆？他将剩下的药膏拍在我手心，拿去。当年救我的游医说过，好药该传给眼睛比星星亮的丫头。我正在称量晒干的星纹艾草，货郎家的媳妇抱着孩子冲进药铺，怀里的女娃脸蛋发紫，指尖蜷得像蔫巴的牵牛花，孩子娘急得直跺脚。晌午偷吃后山野果，灌了3碗绿豆汤也不顶用。女娃忽然哇地吐出靛蓝色汁液，溅得我新缝的荷包上全是星点。我翻遍毒草经也查不出症状，银针刚扎进合谷穴，女娃突然抽搐起来。老医师挎着篮子从后院而来，掀开孩子衣襟，肚脐周围竟浮出5角星状的红斑，像是误食蛇莓。我擦着汗配解毒丸，师傅却摇头，从篮里掏出个带牙印的野果，后山五芒星野莓。鸟雀啄了都要醉3日。五芒星野莓，七星海棠的解药之一，小丫头竟然是误食了这个东西。药煎到第3回，女娃喝了说胡话，星星在肚子里跳舞。我瘫坐在药渣堆里，抬眼望向师傅，以我如今的医术还解不了这种毒。老医师却看着我，五芒星野莓的毒并不致命，你再试试。试到第7回药方，灶台已被熏成炭黑色，我舀起半勺往嘴里送，被师傅一巴掌拍在后脑勺。学神农尝百草，你当自己是铁打的？他夺过药勺一饮而尽，半晌打了响亮的嗝，成了，比王掌柜的烧刀子还辣。配好解药已是半夜，女娃全在娘亲怀里啜泣，我把药汁滴在她舌上，张嘴，这是嫦娥姑姑的星星糖。她忽然睁大眼，甜的比王叔卖的麦芽糖还甜。3日后，货郎担着新编的竹篓来谢礼，里头塞满晒干的五芒星野莓。小星大夫费神了，他挠头憨笑，这篓子用雅鼎星纹藤编的，保准虫蚁不进，藤条缝隙间漏下的光斑像夜空中点缀的星星。我小心翼翼地收好这一味解药，放到药柜最上层的新陶罐里。五芒星野莓正与星纹艾草依偎着，七星海棠的解药我已集齐了2种。近几日我听师傅提及过，集市上有一位老汉在卖七星梅的种子，七星梅也是七星海棠的解药之一，但存活率极低，成熟后也只看活1日便死了，因此市面上几乎没有七星梅可卖，能找到七星梅的种子也极其不易。次日，我找到那卖药的老汉，捏起一粒对着日头瞧，种皮上皱巴巴的，但泛着极淡的星纹。我咬牙掏出准备换新鞋的铜钱串，老伯，这些够换3粒吗？老汉把种子塞进我装干草的布袋，拿去。上月我家孙女起疹子，多亏你给的艾草团。他往布袋里又偷塞了2粒，挤眉弄眼的比划晋升手势。走的时候，我还是将铜钱塞到了他的兜里。治病救人本是大夫的职责所在，不能贪图别人的回报，我要守好自己的本心。熬过寒冷的冬季，立春过后，我在药田西角圈出块巴掌大的地，按百草经写的，土要3分河泥7分腐叶。我蹲在田埂上筛土，晨露沾湿的裙摆扑簌簌往下滴水。丫头魔怔了。老医师拄着拐来送饭，陶罐往地头一蹲，种子当眼珠子护着，饭也不晓得吃。种子埋进土地7日，我半夜提灯扒土，被师傅逮个正着。重要如养娃，早晚个念3遍药王咒，比你瞪着眼强。灯影里他甩袖离去，飘落的纸片上却写着七星梅洗阴的诀窍。开春头长雨砸下来时，我扑到药田搭草棚，老药师顶着木盆跑来，往我怀里塞了个带气孔的陶盆，扣在苗上，比草棚透气。惊蛰那日终于冒出点绿芽，细得像轮弯弯的月亮。我趴在地上量叶片，货郎路过笑得扁担直颤，
小神医种的不是药，是金疙瘩。他撂下捆星纹藤条，当夜药田就多了排透光的藤架。谷雨清晨，我带着露水冲进药铺，最后2株苗粘成黄纸条，叶间的星斑褪成灰褐色。我垂头丧气，照顾了那么久的苗还是死了。师傅慢悠悠往茶壶添着薄荷，急什么？西墙角陶缸底下看看。我疯跑回去掀开陶缸，3株嫩苗正蜷在缸底阴影里，翠绿翠绿地展示着生机。原来那日暴雨冲垮草棚时，师傅偷偷移栽的。夏至黄昏，我给幼苗搭遮阳棚，货郎家女娃踮脚往土里埋糖块，星星苗吃糖长高高，它掌心粘着糖块的枝叶，在暮色里像钻了把小火苗。过了几日，我给七星梅搭竹架，藤上结的青果才指甲盖大，星纹淡得像云絮。照顾完七星梅后，发现药铺门口躺着个面黄肌瘦的男娃，肚皮鼓得像蛙腹。孩子娘急得直搓衣角，贪嘴吃了生糯米，灌了3日萝卜水也不见好。我学着师傅的样子抠他肚皮，回声闷得像熟透的西瓜。忽然瞥见孩子耳后有心形红疹，和七星梅叶上的斑点一模一样。我剪下3片嫩叶，用这个煮水喝，喝完要学青蛙跳。男娃瘪着嘴不肯动，我掏出晒干的梅腐晃了晃，跳10下换颗梅子糖。几日后，男娃活蹦乱跳的来谢礼，挎着一篮子梅子，我爹从别处捎回来的，比你给我的好吃。我揉揉小男孩的头，取了2粒梅子放到嘴里，果然甜到了心里。早上，我蹲在药田给梅树绑红绳，师傅拎着酒壶晃过来，他往树根浇了口酒。七星梅见酒长个儿，比你天天叨叨管用。酒香惊醒了藤架上的麻雀，扑棱棱抖落几片心形叶子。霜降的前1日，我彻夜难眠，因为师傅说七星梅明天该结果了，若是结不出来，得重新买种子，再费一番功夫进行培育。天光刚亮，我迫不及待地冲到药田，枝头缀着7颗红透的梅子，星纹深得像刻上去的，凑近能闻到一股松木香。我长舒一口气，货郎家女娃非要给每颗梅子系红绳，说是给星星戴项链。师傅扔来玉匣，留最圆的那颗，浸在晨露里晒足7日。7日后，药柜第2层陶罐轻轻响，5颗星纹梅子挨着也没干。青石镇迎来冬日的第1场雪时，和对岸柳树湾起了疫病。听说孩子身上长满紫斑，咳出的血星子能在地上印出花样。天还没亮透，师傅把斗笠扣在我头上，丫头，收拾药箱。我们趟过晨雾弥漫的河滩，老医师的烟枪吧嗒响。染病的孩童躺在芦苇席上，男娃手臂上的紫斑像活物般蔓延，转眼就缠上脖颈。我掀开药箱的手直打颤，这是我治病以来第一次遇到如此怪异又严重的病。师傅抓了把皂灰撒在草席边，去查水井。井台边的苔藓泛着古怪的靛蓝色，木桶提上来时，水面飘着曾油磨似的荧光，是水毒。我翻着瘴气录，书页间掉出片干枯的浮萍，叶脉纹路突然和井水油膜重叠。我之前在后山断崖下见过同样的浮萍，当时还纳闷深秋怎会有水生植物。被要搂上山时，秋雨把山道泡成了泥塘，断崖下的水潭浮着一层白沫，像是有人刚捣烂了整筐皂角。我蹲身舀水，潭底突然冒出一串气泡，几株通体雪白的莲花顺着水波浮起，花心缀着金蕊，竟然是冰晶水莲。我差点栽进潭里。这类清毒圣品只在医书里见过，据说只生长在至阴之地，还寒冷的冬季开花。解下外衫正要下水，林子里传来师傅的咳嗽声。戴手套，沾了根须毒汁，手要烂成腌萝卜。采回的药花在药棚铺了满地，货郎媳妇领着妇人们搓草绳，把莲蓬吊在灶台上烘烤。小男孩突然抽搐着吐绿水，我咬牙把莲蕊碾碎，合着药汁灌下去。孩子喉头咕咚响了3声，紫斑竟像退潮般缩回手腕，整个柳树湾都动起来。男人们去崖下打水，妇人们架起10口药锅。蒸腾的水雾里，师傅教我辨认莲须，这根须带麻味的是解毒的，发甜的反倒是毒根。第7天头上，最严重的李阿公能坐起来喝粥了。老人从枕下摸出个布包，闺女，这是潭边捡的石头。灰扑扑的石头进了水，竟显出耀眼的银星图案，正是7星海棠第4味解药星耀石。我吸吸鼻子，将这颗石头收进布袋。2年时间，我竟集齐了4味药材，希望老天能庇佑好人，让那位公子的身子能熬到我支出解药的那一天。我在回春堂后院新挖了药池，新药石泡在融雪水里渐渐透亮。我将最后一批连续铺满整个晒场，风一过就像掀起了碎雪浪。当初连药杵都拿不稳的手，如今已能分毫不差地称出3钱莲蕊。冬至后去柳树湾复诊，李阿公塞给我一包腌莲藕，照着你教的法子，用莲叶水泡的，藕孔里凝着冰茶，咬开却是清甜的。
恍如那日潭水溅在唇上的滋味。药柜第4层多了个青瓷坛，新药石沉在坛底泛着幽光。师傅往坛里添新酒时哼着小调，调子和柳树湾妇人搓草绳时的号子渐渐融成一片。冬日的太阳晒得人暖洋洋的，我不禁在躺椅上打起了盹。卖油翁抱着孙子冲进药铺，孩子肚皮鼓得像面小锣。小星大夫，我家铁蛋3天没拉屎了。我摸着滚圆的腹部，忽然触到个硬块在右腹游走，偷吃生蚕豆了。我故意板起脸，铁蛋哇的哭出声，就吃了5颗，不，10颗。药柜下的梅干随风晃荡，我抓了把混进蜂蜜，吃完这碗星星糖，学青蛙跳20下。孩子蹦跶时，货郎家女娃扒着门框学蛙叫。铁蛋红着脸提裤腰，扑通排出一粒蚕豆，正巧滚到晒药的竹匾上。卖油翁塞给我一罐芝麻油，掺了莲子末的，拌药汤香得很。我舀了勺给赵阿婆配药，她呷了口咂嘴，比王掌柜的酒还润喉。午后天阴下来，绸缎庄的账房先生缩着脖子挪进门。小星姑娘，我这脖子僵得转不动。他衣领下露着圈子痕，像是被无形绳索勒过。我绕到他背后，药油刚沾手就惊觉他肩胛骨凸起处有处陈年旧疤。得罪了，拇指按向封门穴，他嗷一嗓子震飞梁上燕子。我加重力道，忍着，您这筋肉硬的能个碎核桃。忽然摸到条索状结节，银针斜刺进去时，他怪叫着蹦起来，通了，有股热气往脑门窜。治好账房先生后，米铺老板娘扶着老木匠撞开门，小星大夫救急。老人右手抖得像风中秋叶，指节肿得发亮，爆花还粘在袖口。老板娘抹着汗，今早连墨斗都握不住，眼看要误了王员外家的雕花床工期。我拖住老人手腕，发现虎口处有圈淡青色环纹，像被某种石头压出的印子。我掀开他衣领，后颈赫然有片心形红疹，是柏木粉呛的，得用老柏叶蒸熏。话音未落，货郎家女娃抱着捆柏树枝冲进来，后山老柏树砍倒了，树根下全是亮晶晶的石头。我提着衣服下柏往山崖上跑，断柏的年轮间果然嵌着星形结晶。老柏树长在峭壁西侧，晨光里树冠上缀满银星，刚摸到树根，崖顶滚落的碎石擦过耳畔。我贴着岩壁挪步，山风吹翻药楼里的纱布，指尖刚触到柏叶，草鞋突然打滑，整个人悬在半空晃荡。我忽然发现崖下裂缝里竟生着一簇星纹茯苓，伞盖上的斑点正拼成北斗形状。我小心翼翼地荡过去，将星纹茯苓和老柏叶一起装进药篓，给老木匠蒸熏时，药棚里雾气缭绕。第3炷香后，老木匠的手终于不抖了，抓起刨子刷的推平木条。他连夜赶工雕出个药柜，给小星大夫装宝贝药材。柜门开合时带起松香。第5格暗屉里，星纹茯苓正挨着新药石安睡。最后2味药长在云州，医书里说逢春发芽，错过又要等1年。在军营待过的赵阿婆告诉我，当年救我的公子可能在云州军营当差，他认得我珍藏的手帕上的图案，他曾在那里见过。阿婆说，当年那碗粥救了你的命，如今该还这份暖。我向师傅辞行，师傅不停地往我药箱里塞油纸包，纸包透出梅子香，是他连夜腌的醒神果脯。师傅又转身进屋，出来时抱着个青瓷坛子，坛身绘着几只书梅，釉色温润。我揭开盖子，里头竟是他用星碱虫泡的药酒，酒香混着药香，熏得眼睛发酸。他往我荷包塞了把甘草片，记住，遇见难缠的病家，先请他吃糖。烟杆在门槛上磕了磕，天黑前要找到落脚处，别学那些游方郎中，露宿荒郊。我背起药箱时，晨光正好照进堂屋，像极了他收留我的那一日。师傅站在门槛边，烟锅里的蓝雾缭绕不散，遮住了他微红的眼角。他挥挥烟杆，去吧，记得捎信回来。去云州的路程不短，我找了个商队跟着。行至落马坡时，遇见商队伙计抱着肚子打滚，他衣襟沾着紫色浆果子，疼得直冒冷汗。同伴急得跺脚，贪嘴吃了野果，说是像小灯笼。我翻出烟梅塞进他口中，酸得他龇牙咧嘴。忽见草丛里落着半颗残果，果蒂处5道秃棱，正是云崖柏的半生毒果。我削下药香藤条当火折，劳烦大哥们挖些苦艾来，得用柏树根须煎水。足足灌下2碗树根水后，症状终于渐缓。夜宿商队营地，老把式往篝火里添柏树枝，这烟能驱狼。火星噼啪爆开，像在黑夜里绽放的烟花。到了鹰嘴涧，我与商队分开，独自一人赶路。索桥只剩半边木板，我解下药箱抱在胸前，贴着岩壁挪步。冰水渗进草鞋，脚趾冻得发麻。对岸樵夫突然吼了句山歌，惊得我踩空半步。药箱磕在冰岩上，青瓷坛的碎片划破掌心，血珠刚冒头就凝成冰碴。好心的樵夫甩来捆草绳，接着我攥着绳子荡过断桥时，怀里的药典掉进深渊，树叶在风雪里翻飞，像极了那年被风卷走的破碗。夜宿破庙，
捡的柴火半湿不干，浓烟呛得人直流泪。我把冻僵的脚伸向火堆，袜底融化的血水在地面汇成细流。三更天被狼嚎惊醒，攥着银针缩在供桌下，药箱里的烟煤滚落一地，酸味混着霉味往鼻子里钻。最险的是过黑石滩，河面看着冻得结实，踩上去却咯吱响。我背着药箱在冰面爬行，对岸猎户急得直跺脚：“姑娘别动，你跟前冰裂了。”我盯着眼前蛛网般的裂纹，忽然听见冰层下咔嚓轻响。猎户甩来的麻绳套住药箱时，冰窟窿已经吞没了我的左腿。猎户娘子给我裹上狼皮褥子，何苦来忧？这鬼天气，雀儿都不出窝。她往我嘴里喂的热汤里浮着姜片，辣得人眼眶发酸。望见云州城墙时，日头正好破开云层。守城兵卒检查路引时，我看见城门贴着求医告示，守将身中奇毒，症状与七星海棠分毫不差。我接了告示，直奔军营。姑娘，军营重地，闲人免进。守门兵卒横着长枪，枪尖在晨光下泛着冷光。我解下药箱，取出师傅给的荐书，青石镇回春堂学徒，特来应征军医。老医官翻着荐书，忽然盯着我腕上的红绳，这结绳手法让我想起了一位故人。他捋起袖子，露出同样的红绳结。赵阿婆可好？我递了一包烟煤给他。好着呢，这是他让烧的。军营的医帐里每天都挤满了人，就伤未愈变天心伤的人比比皆是。小心姑娘，快来瞧瞧！医帐里乱作一团，我放下捣药杵跑过去。伤兵面色青紫，胸口见伤渗着黑血，呼吸急促的像拉风箱。我倒了一碗药酒喂进他口里，先含10秒再咽。转身去煎药时，发现药橱里忽然多了半截胶木，断口处星纹闪烁。这是……我捏着胶木愣神。老医官捋起袖子，雷鸣谷的星纹柏，你识得此物？我添了把柴火，正要请教，话音未落，伤兵突然抽搐起来。我扑过去按住他人中，翻出药箱里的艾草，混着柏汁煎成浓汤。老医官嗅了嗅，这药配得妙。3更时分，伤兵退了高热，我守着要炉添柴，一位断腿的兵卒在外面疼得直叫唤。我往他嘴里塞了颗梅子糖，酸劲儿上来就不疼了。艾烟缭绕中，他腰带夹缝闪着蓝光，是半片星纹柏叶，边缘焦黑卷曲。他龇牙咧嘴地说：“雷鸣谷捡的，那叶雷劈老柏树，这叶子飘进军帐，倒像颗流星。”我收好柏叶，继续给他扎针。银针入穴时，他忽然哎呦一声，舒坦，比喝老白干还舒坦。我笑着问他：“那被劈死的老柏树可还在雷鸣谷？”在。我们都很惋惜，百年老树就这样毁了。我却十分欣喜，因为新柏树的胶木正是第6种解药，还得是被雷电完整淬炼过的。正在这个时候，传令兵来唤我：“小心姑娘，将军有请。”将军帐里药气浓重，我先连进去时，他正伏案批阅军报。将军，该喝药了。我端着药酒走近，烛火摇曳，映得他面色愈发苍白，额角渗出细密的冷汗，却仍强撑着握笔。放着吧。他头也不抬，声音沙哑的厉害。他的手在微微发抖，指节泛着不正常的青紫，在纸上阴开一团墨字。我心口猛地揪紧，想起3年前他递粥时，那双手是如何稳稳托住青瓷碗。将军，要趁热喝。无妨。他摆摆手，袖口滑落处露出狰狞的疤痕。待我看完这份。话未说完，突然剧烈咳嗽起来，染血的帕子飘落在地，晕开了大片大片的红。我慌忙上前扶住他，触手一片滚烫。他已在我肩头喘息，气息灼人。小心大夫，这毒。我攥紧他的衣袖，能解，一定能解。他轻笑一声，声音虚弱：“你倒是比我还笃定。”说着又要去拿笔，却一个踉跄，整个人往地上栽去。我扑过去接住他，扶着他躺在了床上。他昏睡过去，呼吸急促。我咬破舌尖，压下哽咽，守着要炉添柴，火光映着岸上的青瓷碗。恍惚间，仿佛又回到那个雪天。他蹲下身，将温暖递到我手中，却不知那碗粥早已成了我此生最深的执念。最后一味解药是心破花，据说开在2军交界的死人堆里。将军的身体已撑不了多久，我只能去边境碰碰运气。边境哨兵的长枪横在我胸前，我攥紧药箱的指节发白。远处敌营的火把在夜色中明灭，像极了将军毒发时忽明忽暗的瞳孔。我摸出腰牌，我是军医，采药救人。哨兵冷笑：“这节骨眼上采药，他不是敌国细作。”枪尖挑开药箱，药材滚落在地。我扑过去护住药材，将军等着要救命。话音未落，远处突然传来号角声，哨兵脸色大变，一把将我推向掩体。箭雨破空而来，我抱着药箱滚进战壕，泥土混着硝烟呛进喉咙，却让我想起将军咳血时的模样。他腕间的疤痕愈发狰狞，要等不及了。哨兵拽住我衣角：“姑娘莫要命了。”我挣脱他的手：“将军等不起。”借着夜色掩护，
我摸向悬崖，悬崖下白骨累累，林火悠悠。我在腰间绑了根藤蔓往下爬，药箱磕碰着岩壁，发出令人牙酸的声响。我咬紧牙关，借着月光搜寻，在那堆白骨间，一簇银白的花苞正在风中摇曳，花瓣上的星斑泛着幽蓝的光。我伸手去够，藤蔓突然断裂，千钧一发之际，我抓住岩缝里的枯藤，指尖被割得鲜血淋漓。采下星破花的刹那，远处突然亮起火光，敌军的巡逻队举着火把逼近。我屏住呼吸，贴着岩壁一动不动，怀里的花苞沾了血迹，星斑竟渐渐亮起来。我闭眼默念师傅教的要诀，忽然一阵山风卷过，吹灭了火把。借着黑暗，我攀着藤蔓往上爬，到达崖顶后，才发现掌心全是血。远处军营突然传来急促的号角声，我心头一紧，顾不得浑身伤痛，抱着药箱就往回跑。星破花在怀中绽放，星斑映着月光，像极了那年雪地里他递来的那碗温粥上升的热气。回到军营后，我翻出藏在床底下的陶罐，将剩余的药材拿出来，在脑海里细细地过了几遍制作过程之后，奔向仪仗。我盯着陶罐里翻腾的药液，星破花在沸水中缓缓舒展，花瓣上的星斑泛着幽蓝的光。我握着药匙，轻轻搅动，星纹爱辉的碎末在药液中沉浮，与新药石交织在一起，形成奇异的图案。药香渐渐弥漫开来，混合着雷积木燃烧的松香，让我想起师傅药铺后院的味道。星野梅和七星梅要最后放，我将7颗银珠小心地放在案头，烛光下，它们闪烁着微光，仿佛在催促我加快动作。药炉下的柴火噼啪作响，我添了把雷击星纹摆，火苗顿时窜得老高。星药石在药液中游动，像一条银蛇在水中穿梭。我专注地盯着药液，生怕错过最佳时机。突然，一阵冷风从帐外灌进来，烛火摇曳不定。我慌忙用身体挡住药炉，生怕火候不稳，手背不小心碰到陶罐边缘，烫得我倒抽一口冷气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将7颗银珠缓缓倒入陶罐，药液顿时沸腾起来，7色烟雾腾空而起，在帐顶形成北斗七星的形状。我欣喜若狂，正要端起药碗，忽然听见帐外传来急促的脚步声。小星大夫，将军吐了好多血，昏过去了。传令兵在帐外着急地唤我。我扑到榻前时，药碗里的星灰正在消散，他面色青灰似陈年瓦片，唇角不停地渗出血丝，万间疤痕裂开细缝，像干涸河床的皲裂。我托起他的头枕在膝上，药匙刚触到唇瓣便滑落褐色药汁，他的喉结毫无动静，药汤顺着脖颈流进衣领。我含了口温热的药汁，俯身抵住他冰凉的唇。帐篷外惊雷炸响，旌旗在电光中簌簌发抖。第3口药汁渡进去时，他突然呛咳，污血混着药汤溅满我前襟。我扯开他的衣襟，胸口7星疤痕已蔓延成枯萎的藤蔓，心口处皮肤透出诡异的晶亮，仿佛冰层下封着团幽火。我抓过药箱里的银针，针尖刺入他指尖时鲜血，他睫毛颤了颤，喉间发出破碎的气音，像那年破碗磕在青石板的轻响。我数着他逐渐微弱的呼吸，突然咬破舌尖，混着血将最后半勺药汁补入他口中。我握着他逐渐回暖的手，掌心为他采药留下的疤，正贴着他腕间淡去的7星痕。晨光穿透军帐时，他指尖忽然勾住我的袖角，我惊醒抬头，正撞进他出溶血水般的眼眸。他嗓音沙哑如粗讨：“小神医，这药苦得很。”我慌忙去摸梅府罐，却被他轻轻拉住手腕。他抹挲着我掌心的疤痕，那年雪地里的小丫头，长成能摘星揽月的医仙了。我盯着他，我说过会报答你的，你给我1碗救命粥，我还你1碗解毒药。他微微一笑，宛如冬日暖阳。我端着新熬的药粥进来时，他正偷偷批阅军报，药碗东的搁在案头，惊得他笔尖一抖。他笑着讨饶：“小星大夫饶命，这药苦的能退敌兵。”我往他嘴里塞了颗梅蒲，当年那碗粥可没嫌我脏。将军忽然轻声问：“可愿留在军中？”我理药箱的手一顿，师傅说，医者的药储该落在最需要的地方。他忽然握住我收药箱的手：“这些年你为我找寻解药，辛苦了。”我抽出手，目光瞪静地看着他：“你的那碗粥救了我一命，暖了我一辈子。给你解毒之后，我就是一名纯粹的医者了。医者救人，如同星光照夜路，何求明月相映。”启程那日，将军牵来匹鹅生星般的白马，此去山路险峻。他沉默着替我系紧斗篷，指尖掠过鬓角时，藏了片花瓣在发间。白马踏过溪涧时，山风送来营帐方向的号角声，我仿佛看见将军在战场上威风凛凛的驰骋。归程那日，青石镇的栀子花开得正好，赵阿婆拄着拐杖迎出来，往我怀里塞了个温热的青瓷碗，新熬的荷叶粥，趁热喝。药铺门楣新挂了妙手回春的匾额，货郎家女娃正踮脚张望归家的游子。老药师悠哉地窝在躺椅上，
吱吱呀呀间还不忘抽2口烟枪。街口传来卖油翁的呼唤：“小心大夫，我家铁蛋又偷吃生蚕豆了。”我放好行李，先连出诊，药箱里的药材叮咚作响。晨光里，回春堂的牌匾熠熠生辉，恰似当年那只青瓷碗，盛着人间最暖的星河。全文完。